川普计划访中，中美高层正在为一次可能的破冰会晤积极铺路。就在此敏感时刻，一连串事件接连发生，为这场峰会投下变数。一名美国商务部雇员在中国被禁止出境，引发华府关注。李嘉诚出售全球港口业务，却传出中资企业介入，并要求否决权。与此同时，一则来自习近平胞弟习远平的间接说法流出。习近平本人可能正考虑激流勇退，不再恋战权位。三条新闻跨越外交、经济与内政，却不约而同在同一时间浮上台面，勾勒出一个共同讯号：北京正在重新调整内外战线。你好，这里是大时局百闻纵横，我是王真。美国国务院7月21号透露，目前被中共当局禁止离境的美国公民是美国商务部旗下专利商标局的雇员。国务院发言人称，我们正在密切关注此案，并与中国官员合作，以尽快解决问题。纽约时报21号报道，据一份美国国务院电报，该商务部雇员4月中就被禁止离境，且中方盘问时，重点关注的是他曾在美军服役的背景，而非他在美国商务部的工作。据一份美国政府文件披露，中共情报人员今年春季开始追踪一名美国商务部雇员，当时他正在中国西南地区，他有家庭成员在当地。美国驻中国大使馆5月2号发出一份电报，已送到包括美国国务卿卢比奥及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助理在内的华盛顿官员手中。该电报显示，这名美国商务部雇员是美国公民，虽没透露其姓名及具体背景，但首次披露了事件细节。这名商务部雇员4月14号在四川成都探亲期间，中共公安部人员扣押了他的护照、信用卡、手机和 iPad。4月22号，他的护照被归还，但中方明确告知他不得离境。据悉，他的妻子目前在美国。电报披露，这名雇员向中方官员交代了他曾在中国某核研究所担任初级职位，在波多黎各的大学攻读工程学研究生学位，以及他曾在美国陆军服役期间从事黑鹰直升机维护工作的经历。这名雇员后来告诉美国外交官，中方的盘问重点关注他在美国服役的背景，而非他在美国商务部专利商标局的工作。报道表示，因此案变得具有争议性，一名美国高级外交官和一名外交安全官员前往成都与这名商务部雇员见面。他们5月1号会面时注意到，周围都受到严密监视。外交官员计划陪同这名商务部雇员参加中共国安部当天安排的会议，但会议被延迟。第二天，2名美国官员和这名商务部雇员乘坐中国国际航空的航班前往北京，飞行全程受到中方人员监视。一名没有行李的男子坐在美籍雇员前排的座位，似乎在监视他和2名美国官员。3人抵达北京后，也看到有人拍摄他们用餐。电报表示，这名商务部雇员对他的整体处境及生活在成都的中国亲属的安全越来越感到担忧。对此事，中共外交部发言人郭家坤7月21号在例行记者会上回应：“我没有可以提供的具体情况。中国是法治国家，依法处理出入境事务，并未透露更多的细节。”无独有偶，《华尔街日报》7月17号也引述知情人士报道，美国富国银行董事总经理毛晨月同样也在几周前遭到北京当局禁止出境。郭家坤21号称，毛晨月涉及一起刑事案件，因此被执法部门限制出境。他说，案件正在调查中，毛晨月女士暂时不能离境，并且有义务配合调查工作。中共外交部将此案定义为个别的司法案件，试图淡化其国际影响。美国方面，包括美国驻华大使馆对此表达关切，批评北京当局实施出境禁令缺乏透明度。路透社报道称，中国当局过去曾因民事纠纷、监管执法和刑事调查等原因，对外国公民实施出境禁令，而这种做法也曾用作与其他国家发生争端时的外交筹码。值得注意的是，美中官员如今正在就贸易协议进行谈判，川普也多次表达希望与习近平进行会晤，以解决双方在科技、稀土和台湾等问题上的分歧。路透社7月22号引述2位知情人士报道指，美国总统川普和习近平的幕僚正在讨论关于2国领导人今年在亚洲举行会谈的可能性。
川普7月22号在白宫椭圆形办公室向媒体表示，他可能很快就会前往中国，进行一场具有里程碑意义的访问。川普说，习近平主席已邀请我访问中国，我们很可能会在不久的将来成行，并表示还要再等一会儿，但不会太久。我已经收到许多人的邀请，我们很快就会做出决定。尽管会晤计划尚未敲定，但双方目前的讨论包括川普10月底前往韩国参加亚太经济合作峰会，前后顺道访问中国，或在峰会期间举行场边会谈。目前这也被多家媒体视为最有可能进行中美峰会的时机点。川普另一个可能的访中时机是出席9月3号在北京举行的纪念抗日战争胜利80周年活动。俄罗斯总统普京也计划出席该仪式。对这一敏感事件是否会发生，外界正保持高度关注。不过，彭博社报道称，若这起涉及美国商务部雇员被中方扣押的事件升级，可能会让川普与习近平见面变得更加复杂。欧亚集团中国及东北亚高级分析师 Jeremy Chen 表示，这些案件加起来具有重大意义，对美国商务人士前往中国产生了寒蝉效应。他补充，鉴于早前有报道称，川普政府计划带领一批企业执行长同行与习近平见面，这几起案件可能会让美国商界领袖更不愿意参与。事态如何发展，我们将保持关注。油管博主老登7月22号在其节目中透露，习近平胞弟习远平通过一位国内企业家向老登爆料，希望外界更准确理解习家族与当前政治的关系，以澄清存在的误会。习远平表示，他本人从未涉足政治事务，也没兴趣介入，他的角色更多是家族的协调者，而非政治参与者。在个人立场上，习远平称坚定支持改革开放，反对走回头路。兄长习近平也了解这一观点，因此近年来兄弟间基于各自角色的不同定位，往来不多，仅限于家族年终聚会时短暂见面。还说习母齐心同样支持改革开放，他的观点在家族中具有决定性影响力。针对当前中国面临的诸多问题，习远平认为根本症结在于领导人的任期制。习远平提到，兄长习近平最近表示可能激流勇退，不会恋战权力，并暗示接下来将会有皆大欢喜的结局。这或许预示着一种平稳过渡，避免权力过度集中带来的风险。其实6月就有网传，习母齐心在与习近平前往哈萨克斯坦参加中亚峰会前，摆家宴宴请胡锦涛、温家宝和王岐山等5位中共元老，6人一起力劝习近平提前退位。爆料说，齐心有愧于儿子习近平，年轻时日子过得不好，没有得到母亲的照顾。目前世界局势复杂，瞬息万变，以伊战争和核武战争都让他感到忧虑，因此他和5位元老规劝习近平保护好自己为重，以病退为由，尽快在8月底之前退位。目前尚无法证实习远平爆料习近平将全身而退消息的真假，但网友认为爆料疑似在为习近平这些年执政所造成的中国困境洗白。网友说，如果习母齐心支持改革开放，而他的观点在家族中具有决定性的影响力，习近平就不会大搞国进民退、打击民企，也不会修订反间谍法，扩大被中共视为间谍活动的行为范围，导致更多外资逃离中国。习近平被传将在秋季交权，有关他的任何迹象都是人们持续关注的焦点。香港著名实业家李嘉诚旗下的长江和记今年3月4号发布公告，宣布与美国贝莱德集团牵头的财团达成原则性协议，计划出售其在23个国家的43个港口，包括巴拿马运河两端的港口。交易原定于2025年4月2号签约，但因中共政府介入审查和舆论压力，长江和记于3月底宣布暂缓签约。7月22号，这笔交易发生了新变化。彭博新闻7月22号引述知情人士透露，中国远洋海运集团正在申请加入接管李嘉诚旗下的43个港口，包括巴拿马运河沿岸2个具有战略意义的港口，并要求在接管实体中拥有否决权或同等权利，并称这些权利对于阻止任何可能损害中国利益的决定是必要的。知情人士披露，
李嘉诚的长江和记实业有限公司和最初的买家集团，包括贝莱德旗下的全球基础设施合作伙伴和意大利亿万富翁阿彭特旗下的码头投资有限公司，已同意让中原集团对该项目的运营拥有完全信息访问权。但他们表示，关于中原集团在这个财团中的权利问题，谈判仍在进行中，尚未做出最终决定。彭博社引述部分知情人士称，长江和记与该财团为期145天的独家谈判可能于7月27号结束。中远集团在财团中所扮演角色的具体细节可能在9月底敲定。最初买方财团的意向是，意大利阿彭特家族的码头投资公司拥有除去巴拿马2个港口以外其他港口的所有权，而巴拿马的2个港口的控制权将归美国贝莱德旗下子公司所有。中共监管机构从中作梗，曾誓言要调查这笔交易。李嘉诚及其家人也因此受到密切关注和舆论批评。据彭博社此前报道，李嘉诚的小儿子李泽楷向中国内地拓展其保险业务的谈判，因这项港口交易激怒北京而陷入停滞。中共当局还要求国企暂缓与李嘉诚家族开展任何新的合作。事态将如何发展，我们将拭目以待。这里是大时局百闻纵横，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